我得跟你学习。学习？你不浪费的优良品质啊，看都空了。啊，你要不要我再去帮你买点？不用了。这些多少钱？哎呀，我请你嘛。你要是实在过意不去，那你就当欠我一顿饭，以后请回来就好了。谢谢。啊？这么快就请回来了？是补课费。补课费？我申请加入你的英语补习班，就是你今天下午说的那个，已经满员了。哦，没有，而且你是重点班的学生，要1对1重点教学，不存在满员的。我保证，认真、负责、耐心。这些够吗？够了。如果不够的话，我给你补英语，你帮我补数学和物理，就像林老师说的嘛，互相进步。让让，你笑了？你竟然笑了？谢谢你的关东煮啊，我先走了。哎，让让，啊？你有微信吗？我们现在这个关系，连微信都不加，说不过去吧？什么关系？当然是补课关系了。没有微信的话，我明天怎么联系你啊？那让让，我们明天见。明天见。让，没事儿，我就是想先交代一下，我带学生呢不退不换，所以你要跟我一起好好加油。我不是在做梦吗？这简直就是跨出了里程碑式的一大步。好乖呀，一看就是让让养的，别人可养不出这么可爱的狗狗。怎么一条动态都没有啊？就应该这样，不能什么都发到网上，万一被图谋不轨的人发现了怎么办？让让，明天你想几点开始补习啊？在忙吗？难道是睡了？不行，我不能再给他发了，他万一嫌我烦怎么办？10点，路口见。我们住那么近，我去接你吧。不用了。那你来接我也可以啊。开个玩笑嘛，明天我保证准时到。晚安哦，让让。晚安。你是不是等好久了？没有，我也才到。你看我今天
有什么不一样吗？昨天晚上没睡好吗？啊？有黑眼圈了。这么明显吗？走了。明明有这么多不一样，偏偏只注意到了黑眼圈。我没睡好是因为谁？让让，你等等我嘛！苏太太，我们从哪儿开始？不着急，我们就从改称呼开始吧。你看啊，我现在给你补习，你是不是应该叫我一声苏老师？再不济你把苏去了，就叫我在在。苏在在就苏在在吧，反正你叫出来都好听。你看，这是我给你制定的补习计划。你呢，就是基础太薄弱了，词汇量太少了。以后我每天都给你发50个单词，你背诵和默写下来，然后我再教你词组还有固定搭配。好，那补课费用，明天我先给你一部分。我昨天不是说了吗？我不要钱，我给你补习英语，你给我补习数学和物理，我们互相帮助。你也不用觉得不好意思，毕竟你薄弱的只是英语，我薄弱的科目可不止1、2门。这么算下来，还是我占了便宜呢。好，苏老师。那张路让同学，我们开始吧。走。好久不见，张路让，你们这节体育课啊，好巧。待会儿见。跟他补课不太容易吧？比跟你容易。你变了，阿让。阿让。集合了。下节课统一考3步上篮，大家都知道吧？我刚看了一圈，咱们班有的同学肢体极其不协调，考试够呛啊。名单我已经记下了。一会儿念到名字的，下了课先别着急走，我留2个球，大家再好好练练。陈鹏鹏、王悦、苏在在、林思、佳佳、熊可可。别急着笑，你们也一样。我念下名字：胡红、梁梦、叶真心、李佳云、蒋冉冉，这几个留下加练。其余同学下课。来，我们俩再打一会儿。把球放门口吧，买瓶水回来的。行。没说上几句话就算了，还要恶补3步一上篮。哎呦，烦啊！赶紧练吧，在在，我好歹能上3步，你1步也跳不过去。我们明明比他们好多了呀，干嘛要在这儿浪费时间啊？那个拿着篮球的好像就是苏在在吧？我昨天路过阅览室的时候，看见他在给张路让讲题，他们怎么会认识？自己凑上去。不好意思，同学，能帮我抛过来吗？哎，一会儿我们去吃冰激凌吧。他什么人啊？不帮忙就算了，怎么还这样啊？算了，我们自己去讲。这球你们的吧？踢到我们这儿，故意的？什么情况？球撞到他了，不至于这么多人来理论吧？那是我们的球。谢谢。
都是高一的吧？会打球吗？不如我教教你们。不用了，我们自己闹着玩呢。去那边。你们女生打篮球不就是为了打得更好吗？现在我们主动教你了，还不乐意？哈？哦，端着呢，这点小心思啊！就算是教，也得要水平高一点的来教吧。你们，哼，没必要吧？不是你什么意思？意思是让你闭嘴。欺负女生觉得很光荣是吧？关你什么事儿啊？啊？想打架？打架我们会没兴趣，这是球场，当然是打球啊。比上呗。我看你们球也挺好的，他们正好要练球。如果你们输了的话，把球给他们。比就比。不过我有个条件，你们要是输了，就乖乖的给我们道个歉。我觉得好。3v3，怎么样？就3v3。这么一对比，张路让简直不要太帅，甚至连顾然都顺眼了不少。张路让、顾然他们刚刚肯定是看到那几个男生欺负你了，所以才来替你出气的。哎，都是一个班的，肯定护短了。而且啊，张路让刚刚说好的时候是看着你说的。没错，我也看见了。是吗？我没注意看。哎，都是同学，互相帮忙嘛。也不是他们班的，他们激动个什么劲儿？谁知道呢？天天缠着张路让他们。张路让就是全能吧？不用再打了吧？跳你！我们走。等会儿，是不是忘点什么东西啊？球留下。要给球就走快点，马上就要下课了。走错了，旁边那2个。哎，真心，真搞不懂他们怎么想的，胳膊就往外拐，就是。你俩干嘛去？补课。你们也要去？走。我可不想为难自己，我还是继续打球吧。怎么样，哥帅吧？帅。Nice， 歇会儿。
他怎么还在呀？哎呀，都怪我刚才散发了太多魅力。说什么呢你？你过来啊！你看，又在这往这边看。哎呀，这么多人呢，都让人为难。我怎么觉着他看的不是你呀？啊？怎么可能？神奇女加油！神奇女加油！沈佳远加油！你喜欢的是沈千羽？对啊，那又怎么了？那你前段时间一直看着我笑干嘛呀？谁看你了？我一直看到学长，好不好？倒是你每次都挡我视线，还说一些莫名其妙的话。你领军训物资的时候你还夸我呢。啊，你还好意思说？要不是你冒充张路让，我们至于把两名字弄错吗？名字弄错？嗯，名字弄错？对啊。这名字你怎么能弄错呢？一个2个字儿，一个3个字儿，一个姓张，一个姓顾，那一个长得帅，这不另一个这长得更帅吗？这名字怎么能弄错啊？你这是在问我吗？哎，你这次可误会大发了。所以。你当时夸的是张路让，那不然嘞？夸你哦，他今天是不是吃错药了？原来啊，现在只有急速救心丸能救得了他了。怪不得呀。嗯，我说我最近跟千羽哥打球，你怎么总在周围晃悠？果然有所企图。怎么说话呢？什么叫千羽哥？你跟学长认识啊？对啊，他爸跟我爸是同事，我们都打过好几场球了。干嘛？刚刚打了这么久的球，累不累啊？渴不渴？奶茶够喝吗？要不要？我再买一杯。嗯。哎，顾然，你别走啊！上次你说千羽哥喜欢白色，那是什么白呀？米白、象牙白、乳白。哎，顾然，你别这么小气呀！或者我们聊聊其他的，例如千羽哥喜欢吃什么、喝什么、看什么书，这些你应该也知道吧？能不能别跟着我了？哎，顾然，你别跑呀！你怎么还不走？关你什么事儿？顾然，我爸今天加班，你爸妈也在，你跟我出去吃吧。啊，行。你有熟悉的朋友也可以一起啊。我没。我也想去。我们是朋友吗？当然不是。我们这关系怎么能是普通朋友来概括呢？一起迟到，一起罚站，风里来雨里去，这是革命友谊呀！别逼我把你关于早姐的事说出去。他说的特别对，我们非常的熟。那走吧。走。怎么突然下雨了呢？
这雨怎么也不见小啊？还是再等等吧。亮亮，我前2天去测星座，书上说我的幸运属性是水，当时我还不信，现在觉得说的真对。为什么？因为只要下雨就会有好事发生啊。第一次见你是在下着雨的小卖铺，知道你的名字是雨天的操场，好像所有雨天都跟你有关。上周下了3次雨，这周下了2次。啊，那就是只有跟你有关的雨天对我来说才有意义。亮亮，今天你不会是特意去找我的吧？我是资料忘带了。下次下雨的话，你要是没有带伞，可以去办公室看一下，说不定有备用的伞。但是如果提前告诉我你会去，我不介意再淋一次。喏，你家在前边，这个伞就给你了。亮亮，明天见。中彩票啦？怎么突然请客了？还这么高兴？就今天中午食堂的饭菜好吃，我高兴还不行？快选吧。请客可是你自己说的，我不跟你客气了。请客？谁请客？我，今天我高兴，都请都请。那我也不客气了。快选，给我拿点。又是他们，倒是喜欢出风头。走吧。仔仔，你零花钱够吗？哎呀，放心，我爸今天早上刚给的。给嚷嚷挑点什么呢？苏太太，课间，你去没去过一班的教室啊？去了。去干嘛去了？是去找老师？是出什么事儿了吗？一班的班费丢了，我们在调监控的时候，只显示你在课间进了一班的教室。所以，你们是怀疑我偷钱？我没有偷东西。常主任，我相信苏在的同学是不会偷东西的。平时他在班里表现很好，特别乐于助人。哎呀，今天是就事论事，啊，你先说说，你去一班教室干嘛去了？我去找我朋友，但他不在。苏太太，我们大家也都是愿意相信你的，但是你得拿出合理的原因来解释。你说你一个9班的学生，课间不在自己班里头好好的休息，你跑到一班干嘛去？他是来找我的。有时候喜欢上一个人，好像就只是一瞬间的事儿。
我清楚地记得那个瞬间，是那个雨天，他望过来的那一刻，我们视线对上的那一刻。可我却实在搞不懂喜欢的缘由。不过很幸运的是，我从未后悔过，从未后悔过在下着雨的天气去了小卖铺，从未后悔过莫名其妙地骂了他，从未后悔遇见他，然后喜欢上他。他明知道你不在教室，还是进了你们班，这是为什么呀？他是来给我送笔记的。笔记？苏在在同学之前给我讲了一次题。这个我知道，还是我让他讲的呢。后来我觉得讲得很好，就拜托他帮我补习。所以今天他是来给我送笔记的。笔记在这儿。同学之间互相帮助，这非常好。之前说清楚，那多好啊！可是常主任，班费还是没有找到啊。况且，在那个时间段，确实只有苏在在一个人在我们班。那在我之后，你不也是一个人在班里？我就是回去之后才发现钱不见的。而且，你要是不心虚的话，那为什么在张让来之前，你不说清楚呢？是我让他替我保密的，因为我不想让大家知道我的英语成绩那么差，还需要一个普通班的学生来替我补习。哎，你这个想法就有问题了。普通班怎么了？各有所长嘛。人家苏在在同学好心来帮你补习，到头来还被误会一场。倒也不一定是误会吧。叶真心，我们现在没有充分的理由去证明是苏在在拿了钱。在事情的真相没有大白之前，如果我们一直按照自己的推断去说这件事情的话，这样对别的同学也会造成一定的伤害，你说是不是？是啊，常主任，我觉得我们还是应该好好调查一下吧。你说的对，这样吧，张老师，你回教室，再把教室里头仔仔细细的再找找啊。没有准确的线索之前，我们不要怀疑任何一个同学。好的，常主任，我一定好好调查一下。行了，这件事情就交给我们老师们来处理，你们都回去啊。走吧。哎，笔记记得挺好的，继续加油。谢老师。苏在在，你刚刚为什么不说？为什么不说是来找我？你不是也说吗？不想让大家知道你英语不好，还找普通班的学生给你补习。我也这么觉得。我怕你觉得丢人。不是的，我没觉得丢人，我也不想你被老师误会。不过，我是真的不知道你们班今天交班费，更不知道叶真心坐在哪。我只是想把笔记放在你桌上，还有那些零食跟可乐。苏太太，我相信你。